尽在运通。各位朋友大家好，欢迎收看股市女王 Part 2美丽教主。好，今天呢大盘跌了221点，大家应该很紧张，想问老师说，老师这个盘还可以买吗？或者说这个盘接下来该怎么办？好，老师先来跟大家讲解一下。好，其实呢老师觉得说美国的 CPI跟 MSCI 都已经公布完毕了，再加上财报，财报在几天就公布完毕了，其实接下来应该没有什么利空了。好，那我们来看一下今天大盘一样延续哦，一样延续上个礼拜杀融资。好，我们来看一下，其实呢大盘上个礼拜破季线之后呢就是杀融资。好，那杀融资就是会引发多杀多，但是呢老师要跟大家讲一个好消息，就是呢大盘在杀融资的同时，其实投信是在做一个买进的哦。好，我们看一下，你看呢大盘在这边，好，导播帮我看一下，放大一下，你看融资的部分，大盘破季线，好，融资这三天是杀嘛，那前两天是杀了77亿。好，但是呢投信的部分，好，大盘跌下来呢，但是投信是做一个买进的动作哦。好，那大家有没有印象之前土，就是说一样哦，类似这个盘，投信跟外资卖，投信买，结果呢还是投信赢了。所以说这一波我还是认为拉回我们要找股票来买哦，拉回就是一个好买点。好，那当然呢你看在8月8号的时候，老师有跟大家说，因为当时大家很紧张，对不对？好，我们看一下当时呢在这边8月8号的时候，还没有破季线的时候，我跟大家说8月真的是不好操作，因为呢，好，因为短期是走空嘛，哈，短期说 M 头嘛，那还没破季线，我就说短期难免哈是走空，但是呢，老师还是看中长期仍是多头的排列，中长期还是多头啊，所以拉回其实真的是要找好买点，而且是这几天，如果半年线没有破，哇，认真你要好好的把手上的股票来做一个换股的动作。好，那我们看一下老师也说这个行情很像2021年10月哦。好，2021年的10月，它也是指数哦，就是在这个年线之上哦，季线之下，在这边整理。那整理没多久呢，指数就从16162反弹到哪里？17709，做一个 V 型的反转向上。好。那亲爱的投资朋友，我是要跟大家说，你们知道吗？剩几个月要选举。5个月，如果你是执政党，你觉得你会放任股市让它跌下去吗？当然是不可能。所以说呢，趁拉回的时候，我们要好好的布局未来有潜力的股票。好，那反观，好，那个上个礼拜四的时候呢，大家也是这个很恐慌。好，上个礼拜四的指数在哪里？好，那一天是不是也是大跌？对不对？开16827。最低还有跌到16609，跌了200多点，当时大家真的是很恐慌。但是老师11点第一时间在这边，我为了要给大家信心，我真的认为今年不会再像去年一样天天跌了一年，反而我们要趁拉回，其实还是有很多股票是很好的，短期也有10%的涨幅哦。好，那我来唤起大家的这个印象。好，当时来礼拜四，好，大盘跌200多点，我11点第一时间在这边跟大家说，先进光老师的 AI 无敌系统9点啊，哦，挑出了一档叫做先进光。好，你看我的这个指标也出现一个买进的讯号。好，那果不其然哦。看一下先进光这两天，你看今天还是持续的上涨，对不对？好，我们看一下日线图，就在这一天收十字 K 的时候，有没有十字 K？ 我在礼拜四说我买先进光。好，亲爱的投资朋友，当天收盘它是没有收红哦，它是在平盘附近，但是呢，我还是持续的跟大家说我持续的看好它。好，
那结果呢？来，就是在那个礼拜五的时候，就说 MSCI 它纳入了这个先进光的小型成分股啊，所以呢，礼拜五的先进光好强哦。来看一下，礼拜五先进光也是涨。就是涨了8%多9%嘛，那礼拜五一大早9:17，我们的 AI 无敌系统还是跟我说先进光可以做一个买进，你看它盘中还是出现一个买讯，好，那其实涨了几天，哎，涨3天了，好，那你们知道吗？其实呢，礼拜四。无敌系统捞出先进光，他还不知道先进光他要公布第二季的财报，对不对？优于第一季。再来，他也不知道先进光他要这个纳入被 MSCI 纳入成分股，但是呢，你看像这个行情在震荡 ，AI 无敌系统就可以捞出哇，3天涨幅10%的股票。所以我说哈。虽然哦，这个盘其实真的坦白说，真的难操作。哎，说哇，这个八月哦，就这样破了这个季线，那要回测这个半年线难操作。但是呢，难操作也有涨的股票啊，好，对不对？如果说难操作，但我们来反向思考，最差也就这样了哈，再跌也是蛮有限的哈。所以说呢，趁现在。我个人认为其实是相对的安全哦，因为今天刚刚老师上节目的时候，老师的特别会员跟我说，老师今天赚了一个很大的高档的牛排，因为呢我们一大早我们又进去进了一档股票，那是什么股票？等一下再来说。其实我要跟大家讲的是，没有你想的那么糟。股票市场只有 10% 的人赚钱，我们一定要跟 90% 的人不一样。在这个位阶真的也不要再卖股票，卖也是太低了齁。好，那我们来看一下。来，大家在恐慌的时候，上个礼拜四跌200点，老师第一时间在这边说，我的 AI 系统捞出来了先进光。好，我们看一下，你看哦，它第二季赚 0.77 耶。他去年，他今年第一季是亏哦，亏0.01，所以说他成长幅度真的很大。再来，你看融资使用率快50%哎，那你记得吗？之前老师教过大家，就是呢这个主力啊都会用融资来做一个买进。那所以呢，我发现哦，先进光持续的涨，融资使用率持续的增加。那所以呢，有这档股票，你是第一时间跟老师在136附近买的，那就是说目前老师还是持续的看好它。那什么时候卖出呢？就是等无敌系统出现卖讯，老师在这边做一个公开。好，那我们来看一下，其实它不是只有，它真的不是只有这个技术线型说好，人家它营收也成长了呢。你看七月的营收月增12%，年增30%，再来哦，就是它的动能。就是它是打入 Apple 的笔电嘛，哈，你看笔记型电脑的镜头，再加上老师之前说它也有打入车用的镜头，哎，这两种镜头都在回温咯。好，再来它的这个毛利率最高的是指纹辨识产品，哇，这就是老师跟大家说，你不要再用以前的先进光来看现在的先进光。好，那我们看一下两次先进光，老师都带大家危机入市。好，我们看一下第一次，好，也是大盘在震荡时候很恐慌，我在111跟大家说，我们转换低位阶的股票。那果不其然呢，你看。我们就一路上，对不对？111爆到多少？145做一个卖出。好，那如果你是老师忠实的观众，你应该知道我当时为什么要卖出，就是因为涨幅太惊人，我被5分钟撮合了。好，就在这里，你看我当时111在这边做一个买进，那我是开盘价买哦，买的为什么会买？因为你看头肩底，对不对？打底完成，再来第二，我跟大家说它做一个 N 字形的突破。我都预告在前面，我还跟大家说，这档个股不排除，如果做 N 字突破，我说不排除哦，就是以我的经验会涨30%。那果不其然，对不对？这档玉金光第一次
哦，先进光第一次让我们的会员赚了45%，那这是第二次做买回哦。好，那你会说老师，那什么时候做一个卖出？那随时哦，如果指标出现卖出，老师就在这边跟大家说，就说哎，指标卖出咯。好，再来哦，早上这个11点。老师不是说开放哦，就是投资朋友一个人可以问两档股票。那早上呢最多人问的是哪一档？智元。他说老师，智元可以买了吗？对，好，那我来跟大家做一个解说。智元呢，我这边已经出现了一个买讯，好，那就是在哪里？就是早上12点附近哈，就是投资朋友打来，我们在300块附近，我说做一个买讯哦，投资朋友可以做一个买回。好，那我们来看一下，其实智元这一波的跌幅也蛮深的哦。你看它从403跌到最低267，对不对？你看我们的指标在350附近做一个卖出之后，就一路就没有了嘛。但是今天哦，今天已经有一个买回了，在这边300块附近。好，那它波段的跌幅我算过，哎，它波段跌幅33%了，所以呢是适时的可以买回。但是我要跟大家说，哎，不是所有的 AI 股都可以买回哦。我早上等一下我再来跟大家解说，真的不是说 AI 股都可以买回。那这档是真的指标翻多了，好好再来，你看哦。在这个就是领先全球的半导体 IP 公司，他说他的高效能运算平台有两家，台湾就只有两家哦，台积电跟智元。好，那当然就是刚讲的智元。再来呢，其实智元呢，他今年他的细制材跟他的委托设计业务都会维持，就是蛮强劲的。好，再来就是预期哈，他今年的这个营收会逐季成长。好，那所以呢，智元这档个股，好，我们来看一下，早上12点已经跟这个投资朋友说300块附近做一个买进哦。好，那你看哦，它的 K D 也是做一个黄金交叉。那果真，你看尾盘收304，所以呢，持续的看好。好，好，再来，有投资朋友问最多的就是建准，他说老师建准。好，因为我们之前100块第二次买回嘛，那145做一个卖出了，但是呢，大家还是在等待。他说：“老师，建准可以买回吗？”好，我来跟大家解说一下。好。你看建准，我们在145这边做一个卖出之后，我看了一下，到现在还没有买进的讯号哦。好。来，我们看一下，我当时买建准是在这个7月18号大跌106点的时候，来这个建准破了这个平盘下100块做一个买回。好，那建准这档个股呢，吼，我们看一下，其实它这个半年，它上半年营收也是成长，吼，年增56%，那换算 EPS 也有2.83嘛，那它的产业前景没有问题哦，就是他说的哈，老板说，他说现在是谁有货就拉谁，所以这个散热的这个产业前景完全没有问题，那只是说目前哦，就是还没有买讯哦。你看我们卖在这个145附近，为什么会卖？因为被5分钟撮合，亲爱投资朋友，我的股票就是在。大盘在跌的时候就温和的上涨，但是呢要注意哦，大盘如果开始反弹的时候，它就会一直涨，一直涨，涨不停嘛。好，你看我的建准，我是当时买在100块，好，这个位置跟这个先进光一样哦，就是这个一样哦，回撤不破，对 ，N 字突破，所以涨幅有30%，那就是因为涨幅太大。被5分钟撮合，我就先下车。那到现在145卖掉之后，还没有买进讯号，所以先不要。好，再来哦，可以。刚刚说可以买的 AI 是什么？智元。那还没有买进的讯号的是什么？哇，大家最想知道的是伟创跟什么？跟这个伟创哈，伟创跟这个今天最强的广达。好，那我给大家看一下广达。来，我给大家看一下，早上我跟大家解说过了哈，目前的广达它短压在这个242跟249附近，好，虽然它这个日 K 做一个KD 的黄金交叉，但是呢，
还没有买进讯号，所以大家再等等，有的话老师第一时间会在这边跟大家说哈。好，再来，好，伟创一样哦，伟创106附近卖出讯号之后，还没有一个买讯号。即便今天，你说老师，即便今天好跌很深嘛，大家最想等的是最低107的时候，大家都在等，哇，可以买了嘛？再等等，虽然他今天收一个红 K， 但是还没有买讯，再等等。好，好，再来，秦城也是哦，8210秦城在245卖出之后，来秦城今天虽然跌很深嘛，哈，收一个十字 K 没有方向，大家还是在等，但是还是没有买讯，再等等，有的话第一时间老师会在这边跟大家说。再来技嘉，你看技嘉也是在350附近做一个卖出之后，好，技嘉今天收跌哦，拉尾盘对不对？收跌1%多，好看一下。它也是一样哦，收一个红 K 嘛，但是目前没有买讯，所以我们再等等好吗？有老师第一时间在这边跟大家说，大家就可以做一个买进了。好，那休息一下，老师要跟大家说的是，哇，我今天带会员进场危机入市，大家恐慌，老师贪婪。那今天呢，哇，拉尾盘哦，涨了9%多。那是哪一档个股？等一下老师再跟大家做分享。我们先休息一下，等一下回来。想了解最新台股走势，股市名师现阶段手中的标股，您想知道的一切都在股动乾坤。陈乐顾美女老师，汉讯21%，华启17%，先进光44%，立志69%，威盛40%，聪泰29%，PCB 30%，建准累积1.5倍，即将推出女王标股，敬请把握，跟上脚步。传真线02-2752-5868，2752-5868。陈乐顾美女老师正式推出8月飙股翻倍计划，请务必跟上脚步，传单线02-2752-5868，2752-5868。陈乐顾美女老师，汉讯21%，华启17%，先进光44%，立志69%，威盛40%，聪泰29%，PCB 30%，建准累积1.5倍，即将推出女王标股，敬请把握，跟上脚步。传真线02-2752-5868，2752-5868。陈乐顾美女老师正式推出8月飙股翻倍计划，请务必跟上脚步。传单线02-2752-5868，2752-5868。爸爸，为什么到路口要停车啊？因为我们是知道啊。哦，我懂了，对方是干道，不管直行或转弯，都拥有优先通行权。没错，只要设有停让标志、标线或闪光红灯的，就是知道，应让干道车先行。要是没有那些标志、标线或者号志呢？那就进入路口时，少线车道让多线车道先行，车道数相同，转弯车让直行车先行，两边都直行，左方车让右方车就对了。知道让干道，安全最有道。欢迎回来，那我们来看一下上个礼拜卖出的银邦哦，现在还可以买吗？你看，好，上个礼拜呢，老师有说我们银邦哦，在这个480做一个卖出指标，做一个卖出了嘛，但是什么时候买回来呢？是在452的时候。好，那我们来看一下银邦哦，你看卖出之后呢，好，他就没有再做一个买进，所以呢，你看到现在也差了30块哦，所以有时候指标做卖出讯号就不要急，再等等。如果可以，老师真的会在这边跟大家说，就不要太急了。好，再来有一档个股，老师真的觉得不错哦。怎么说？来，我们看一下，
如果说你真的非得要 AI 哈，你说老师啊，今年就是一定要 AI 啊，我也只想买 AI。来，有一档今天早上呢，老师的无敌系统有出来哦。好，这也是我们尊荣会员长期的持股，好，就是华硕。来，你看一下，你看华硕，我们9点多的时候呢，出现一个买讯。好，那我们看一下华硕它的基本面是什么？好，看一下。我记得我当时跟大家说的时候，我说华硕它第二季有机会转亏为盈哦。好，那你看它公布了它第二季的财报 ，EPS 是 3.48， 哇，它比第一季赔 2.26， 成长很多哎。再来，它已经是谷底，它第二季是谷底了，哎，第三季会成长20%，订单到明年。好，亲爱的投资朋友，第三季会成长20%。股那个是营收，但是股价呢？股价还没有涨到哎。来，我们看一下它的股价都还没有涨。来看一下，你看它这一波的股价都没有涨。好，好，你看，而且外资持股已经来到了52%。好，我们看一下华硕这档个股，你看它在这边震荡，但是外资一直买，持续的做买进。我们的成本在350几，所以呢，像这档个股，它没有这个你看像广达这一波涨了1倍多，对不对？然后它回档修正，你会觉得啊，高位阶比较恐怖，而且它的营收也没办法这个支撑，就是它股价这么高。反观就是像这个华硕转亏为盈股，其实机会会比较大。好，再来，其实它也是哦，它最近以黑马之大黑马。好，就是首度列入，好，就是辉达的供应链。那如果说你想要，你非得要做 AI， 那我觉得这档或许会比较好。好，再来，好，老师说还有一档，我真的觉得目前的股价已经比投信还低，你不要买吗？对不对？再来，它这个产业前景完全没有疑虑，是哪一档？来，神准，你看一下，之前我带大家买的在292附近，对不对？那我们在330做一个卖出了，好，那卖出之后呢？你看3558卖出之后，对，它就跌下来，然后跌下来，但是呢，哇，最近机会又来咯。好，看一下，你看投信呢，你看啊，大盘在跌，股价在跌，投信却默默的买，他10天已经买了1000多张，而且成本在310，哇，310现在多少？现在285哎，所以说现在买比投信便宜，但是要听老师的指令哦，老师还没有说买进，你就再等等，随时老师会在这边，要买我会第一时间在这边跟大家说。好，再来，如果你用周线来看，你看哦，股价只要回撤到20MA， 你看这边回撤到20MA， 它就涨一大段。现在股价回撤20MA 咯，后面还有一大段，所以说呢，这档真的是不买太可惜了，真的太可惜了，因为现在的价钱比投信便宜耶，投信310，再来它是上半年已经赚一个股本了，它是获利王哦。好，那最重要的啊，大家就是在等待啊，老师，你不是说有一档个股今天你会员赚钱了吗？对，来我们看一下，这档是 IC 封测。好，我们看一下，它是 IC 封测哦。好，那它7月的营收月增7%，较去年同期增34%，哇！现在不是说啊，广达7月营收衰退吗？那很多 AI 股都是它的营收支撑不了股价，但是这档却相反，它的位阶哦超低。来看一下，我就是哦，老师就是非常喜欢找这个标股，这就是我人生的乐趣，因为我超喜欢晚上8点多的时候，我就把那个今天的股票跑一次，然后把最会标的股票，隔天哦，我8点半就发给我的会员咯。或许你觉得说啊，老师现在跌200多你会怕，但是对我来说，
股市只有10%的人赚钱呢，现在大家都在害怕，请问你不现在进场何时进场？你现在要如果现在不进场，那是不是就像这个伟创一样，哇160在进场也太高了，人家投信几块进场30几耶，所以现在来这档个股，你看我的指标才刚翻多耶，好再来你看一下，这个是昨天它日它这个才刚跳空嘛，对不对？才刚跳空向上，日 MACD 第一根翻红，才刚出量，哇！我不夸张，今天拉快涨停哎！来，我要上节目的时候，它拉6%多，但是呢，我刚看收盘。快涨停，差一点点就涨停了。这档个股日 K 连三红，后续还会持续的上涨。好，如果想要这档个股的，跟老师的会员同步操作的，广告的时候打电话进来喽。明天见，拜拜。苏立芬老师声明书。市场上有诈骗集团盗用苏立芬老师照片及简介，成立 LINE 群组，推荐非本人操作之股票及收取不当之费用。苏立芬老师在此慎重声明，本人除晨通投顾联络电话之外，个人绝无经营任何粉丝团，请投资人切勿受骗上当。本投资公司与所推荐分析之客也有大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，以往之绩效不保证未来获利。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，投资人应独立判断、审慎评估并自负投资风险。解最新台股走势，股市名师现阶段手中的标股，您想知道的一切都在股动乾坤。陈乐股美女老师，汉讯21%，华擎17%，新进光44%，立志69%，威盛40%，聪泰29%，PCB 30%，建准累积1.5倍，即将推出女王标股，敬请把握，跟上脚步。传真线02-2752-5868，2752-5868。陈乐股美女老师正式推出8月标股翻倍计划，请务必跟上脚步。传真线02-2752-5868，2752-5868。陈乐股美女老师，汉讯21%，华擎17%，新进光44%，立志69%，威盛40%，聪泰29%，PCB 30%，建准累积1.5倍，即将推出女王标股，敬请把握，跟上脚步。传真线02-2752-5868，2752-5868。陈乐股美女老师正式推出8月标股翻倍计划，请务必跟上脚步。传真线02-2752-5868，2752-5868。随时注意气象报告，了解台风的最新动态，避免出门。家里可以事先准备3日份的食物、饮用水、简易的急救药品。盆栽、小型家具等要移进室内或者是加强固定。一旦发生灾情，配合地方政府人员的指挥进行撤离，准备好紧急避难包，等灾害来临时才不会手忙脚乱哦。提早做准备，台风来袭也能从容应对。车怎么开的？